开饭了，今天吃大肠、肉末、茄子、炸酱面，开吃了吧？哇塞，大肠有点多了，给他。好吃不了吧？好吃。这个来的炸酱面，哇塞！这给我老公来一块我做的拿手的肉末茄子，看看。好，开吃。开吃了吧？来吧，我来个大肠。点点的好朋友给个双击加个关注，谢谢大家！我的娘，真香。哎呀，真好吃。香不香？哎，太香了！来碗炸酱面，香口味炸酱面。真香！太好吃了！再来一个我拿手的肉末茄子，我做的。太好吃了！